三元ジャパン、トミー、ネタ先生、ルール、ルーラマ、超人は、我也超。然后我在弯路上找到一个超厉害的点，就是这里。现在很红的一个点，你知道为什么？来再看，台湾的很多的 menu 来，所以超级有名。不是这个，因为只花100块，努力吃到吧，太便宜。其实我也吓到了，牡蛎是很贵的海鲜，大概一个100块，在日本的话不多。所以今天我们挑战一下，在这里真的可以只花100块吃到饱牡蛎的计划。现在4:24，这个电视4:30才开始的，但是看不准讲。然后他应该是跟鬼水走。这么多人排队，你好，你好，哦，你们什么时候开始排队？3:00。所以你们这么前面的位置现在很火吗？网络上查到了。你好，你好。哦，你们几点开始排队？3:00。哎，太早了吧？我还不知道。为什么你们知道在这里？因为 FB 有人分享。期待吗？很期待。哦，对台湾人来说，100块吃到饱，比例好吗？比例很高。原来如此，谢谢。排队终于开始动来。哦，4:34。哦，开了，开了。镇长，很多人现在开心的吃啊，不要那样的脸，现在已经客满了。不好意思，镇长，忍耐一下，我也肚子超饿啊。对面有火锅店，走走。看吧，这样的电视台的人也现在拍摄，超有名的店的意思吧？这么多人现在排队的样子。现在。5:30啊，我们大概一个钟头等啊，很辛苦哎，对吧，镇长？镇长，镇长，哦，3:00了吗？只有一个钟头而已，但吃到饱啊，最少一个钟头，这样是当然的吧？喂，看起来超好吃哎，你们现在吃很多吗？第三、第四盘，羡慕哎，好吃吗？好吃，哇，太好了哎。我们还在排队呀，肚子超饿嘞。然后镇长不知道在哪里，应该他去厕所，应该他去厕所吧。这个家的味道很好吃呀。哦，还有这个味道是招待的。哇哇，谢谢老板。明明就是鸡肉吧。6:05，大概2个钟头过了。Oyster 没有了，不要放弃。那样的态度真的对 Oyster 没礼貌哎。好，换我。Tommy，你也对 Oyster 没礼貌。真的，我们等很久吧，受不了了，原谅我们。Tommy， 看后面。你快吃。快吃吧，那个给你。真的吗？这个招待就好啊，对吧，镇长？美女们，一起坐下吧。冷静一点，我们已经等2个钟头了，所以我们两个一起进去的话，有达成感吧？不要达成感。喂，后面输了这个美女两个人。对，粉丝们送的爱心，谢谢。我们的目标是什么？吃炸鸡跟蒙扎？不是吧？今天不是，粉丝们给我们饮料，付款前不能回家这样子。不是不是不是，天黑了，好像我们的背景完全不一样，对，改变了很多。嘿我们的面前没有人，两个人。OK， 等一下就是你们两个人画两个。对，其他的就是要吃什么？好哟。这个是菜单，然后我们要选这个。招待哇，谢谢谢谢，这个好像所有的人可以拿到的。炒 oyster 的时候比较花时间，所以先自己怎么吃。哦，大家都直接吃，那我们也模仿出来了，开动吧。哇，很好吃，很浓的酱油的味道，很香呢。下酒菜的感觉，100块呀、啊，然后这样的招待也有。不好意思，哦，终于来了呢。这么大的，
怎样？100块呀？饺子，这不是100块的味道哎，试试看。真的浓的，海的味道。然后它面熬的刚刚好哎，里面的汁也很多。这样。好大，超羡慕。乱乱的，这个一般有20个，一人10个太便宜了。他们推荐的酱也试试看吧，酱油跟 wasabi。日本的刺身的感觉。哦，这个也很喜欢，因为很新鲜，所以很适合刺身吧。入口的，不小心，太快了吧？哇！谢谢，不用担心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。当是免费的，可以自己去装。对，谢谢。真的，在西街这样的店还在吗？然后，哦，刚刚烤好了，继续开动吧。这么好吃，走。汤来了，有很多、哦，像这样，那我开动。很温柔的味道味。很温柔的，老板的味道。老板好会，喂，大家误会啊。Oyster 这些味道很浓吧？跟这样的汤一起喝的话，刚刚好的。哇，绝配！汤你应该超级新鲜。再也想吃 Oyster 的感觉吧？进去里面，然后又是最后一个。真的好吃，请你们吃，一样是这个，它是生的，甜甜的，请你们吃。我想跟大家喝，又招待，应该超级辣的，那吃吃看。下个朋友杨总，这个 wasabi 甜甜的，还有酸酸 ，oyster 不一样的味道。那我也吃吃看。这个生的话，味道也比较不一样，直接感觉到海的感觉。这个 wasabi 一开始比较辣，但越来越甜的感觉，很好吃哎！谢谢招待。我们已经吃40多的，哦，真的吗？然后刚刚店员一看我们没了，他自己拉去了。工作也很好，又来了，一直吃也好啊，就是有点想吃别的口味的感觉。这个菜单上有很多其他的海鲜，应该大家吃起来然后分享。这样吧，除了这个以外，不好吃的意思吗？有可能。那我们挑战一下吧，这个吧，鱼下巴，然后这个玉米。不是海鲜的东西应该不带孩子，不要这样子啊，变态！你要先吃吃看，点这两个吧，刚刚点好了，所以继续吃这个 oyster 吧。还可以吃吗，组长？海鲜大胃王，我们第一次，真的不错呢。因为在台湾吃海鲜的机会比较少吧，海鲜的话比较贵，比较少地方可以买的感觉吧。你平常的生活中吃海鲜吗？在日本的时候吃刺身，但台湾来的话少少。对对。对台湾人来说。这样的 oyster 是便宜的东西吗？在日本的话，这个超级高级的东西。说到日本的 oyster 的话， Grand Oyster 超有名吧？我去那边的时候有吃到饱的店，超贵啊！台币的话1000以上，那应该在台湾也100块吃到饱。刚刚电视带也来吧，然后这么多排队，不会应该大家吓到吧？不知不觉最后一个，哇，游戏个结束，谢谢，完全没有嫌弃的，对，来啦，做好的玉米的感觉，我们叫 Young Corn 吧，就是看这个有酱，开用，口感脆脆的，很新鲜吧。一边吃 oyster， 一边吃这个，应该真的很好吃。蔬菜的感觉一点没有吧？对，很大。这个酱也很好吃。接下来是这个。好，怎么了？新鲜的 ，tea bag 一样，我知道这个真的好吃。那我先吃吃看这个。没吃过这样的鱼，外面超脆脆的，应该有这样的调味料。
这个好像是肉一样的，油的感觉。试试看。那我是用这个。啊，柠檬。哇，这个完全不是肉。怎么样？啊，原来如此。这个肉是里面有很多的油，还有这个牛肉的外面。真的脆脆，真的好吃的牛肉，牛肉，我懂的。这个也比较味道淡吧，所以是用这个胡椒，还有酱油也，应该好吧。那继续吃，日本的居酒屋也卖的感觉。不好吃，啊、我想吃厕所。我继续吃哦。师傅，你吃厕所吧？你为什么拿啤酒？在厕所卖啤酒吗？厕所的，厕所的，厕所的，我完全不懂。脑袋有问题吗？哦，很漂亮的颜色哎，哦，看背了，不能进，怎么办？超幸福哎，辛苦了。还有很多 oyster。哇，如果这样的店在日本有的话，应该超级变火。在台湾这样的店，其他有吗？我想知道啊。所以如果知道的嘞，请留言给我们，告诉我。我们马上去拍片。看起来麻烦的感觉，当然很开心呢。他去也是的。这样麻烦的，然后吃的话比较有好吃的感觉。对，跟女生一样。原来如此，女生的衣服。然后里面有好吃的。我是个性啊，个性很凶的女生。然后这样，然后才发现她的温柔的部分，这个才是トレジャー的感觉。你刚刚说的是这样的意思吧？衣服。哦。故意吃的部分。根本是变态的想法耶。啊，这个是最后的一个，不好意思呢，年轻人。OK， 那东明回家回家。还没吃饱。哦，这是我们的第五盘，大概100个 oyster 吧。第一次吃很多的 oyster， 没错，但不知道为什么还可以吃的。100个。真的很满意耶，我真的忘记现在是拍摄中，我懂你的，对，这么开心的感觉。但我有一个疑问呢，为什么这么便宜？只管100个，1元，真的奇怪呢。直接访问店员就好吧，小松。你好，你好，我们已经吃完100个，厉害。平常大家吃多少？两个人的话，有看过吃超过30个？30盘，600个，差不多。对你们的店来说，这个不能赚钱吧？大家吃开心的原则，太温柔了。还有这个店是新开的吗？开半年。为什么这么便宜？现在这个知道吗？鹅啊，这个部分大家应该非常的流行，然后我们跟着这个趋势，大家一起做。那就是八点吃到吃，客人自己开心。谢谢，谢谢，谢谢，超自豪了，喜欢你，我也爱你。我没有，不是那么多钱。这样，450块，对，蛮便宜。谢谢，谢谢。结束啦，吃完了呢。现在肚子的状态怎样？真的好饱了。我也差不多好饱哎，还在排队。现在的时间是8:30，我们大概是2个钟左右，但是他们还有排队，真的超人气的店，满意了吗？满意。今天的感想是什么？价钱的部分也很好，但人最厉害的部分。对，好热情的服务的感觉。Oyster 也超好吃吧？对对对，所以超满意，五颗星。如果大家也有兴趣的话，可以来这个店吃超多的 Oyster 哦。